弟兄姐妹平安，我们的神是侧耳听祷告的神，让我们今天在敬拜当中再次用祷告跟敬拜来呼求他。我祷告，我祷告，黑暗就变光明。我祷告，神旨意成全在这地。我们举双手同心宣告耶稣的名，我们信靠怜悯的主，听我们祷告，让天堂的门敞开，让生命之道传开，愿你的旨意成全天父，让我们祷告。我祷告，我祷告，瞎眼就能看见。我祷告，人就与神心意连接。我们举双手同心宣告耶稣的名，我们信靠怜悯的主，听我们祷告，让天堂的门敞开，让生命之道传开，来认识你主，同心来呼求全世界，来认识你主，同心同心来呼求全世界，来认识你的爱，释放，赐下悔改和原谅，唯有你能够拯救天父，让我们祷告，让天堂的门敞开，让生命之道传开，愿你的旨意成全。赐下悔改和原谅，唯有你能够拯救天父，当我们祷告。是的，主，哈利路亚，主，我们同心来到你面前，呼求全世界都能够来认识这位真神，呼求全世界都能够来认识主你伟大牺牲的爱。主啊，让我们每一个人在祷告中，主啊，真的是为着我们的左右邻舍，为着我们所认识的每一个还不认识你的人，主啊，让你的生命真的是在他们的里面来扎根，让神的道在他们的中间传开，愿你的旨意成就在我们的当中，如同行在地上在天上一样。祷告奉靠耶稣得胜的名， Amen。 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早安，感谢主，让我们在神的面前透过
敬拜祷告，把我们的需要带到上帝的面前来，而神一切的应许都要成为我们的祝福，也要使我们能够天天来得着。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题目是谁能跟随主。我们一起来读一段的经文，马太福音第八章的十八节到二十七节，我们一同来读，请。耶稣见许多人围着他，就吩咐渡到那边去。有一个文士来对他说，夫子，你无论往哪里去，我要跟从你。耶稣说，狐狸有洞，天空的飞鸟有窝，人子却没有枕头的地方。又有一个门徒对耶稣说，主啊，容我先回去埋葬我的父亲。耶稣说，任凭死人埋葬他们的死人，你跟从我吧。耶稣上了船，门徒跟着他。海里忽然起了暴风，甚至船被波浪掩盖，耶稣却睡着了。门徒来叫醒了他，说，主啊，救我们，我们丧命了。耶稣说，你们这小信的人啊，为什么胆怯呢？于是起来斥责风和浪，风和海就大大的平静了。众人稀奇说，这是怎样的人，连风和海也听从他了。阿们。感谢主，这段经文里头提到，当耶稣行完了许多的神迹，当下就有许多人来围着他，而耶稣却吩咐门徒要离开现场，渡船到另外一边去。这个时候有文士、门徒都想要来跟随耶稣，而当船行驶到了海中间，忽然就起了暴风，情况相当的危急，可是耶稣却睡着了，而门徒这个时候惊慌失措的来叫醒耶稣，跟耶稣求救，没想到耶稣反倒责备他们小信，于是起来斥责风和海，风浪就平静了，这让众人都大大的稀奇。从经文里头，我们也能够感受到，其实今天我们的生活也很像是忽然起了风暴一样，这个疫情让所有的人都乱了套，都慌张不已。但是不要担心，因为主也在我们的船上。阿们。在这个风暴的当中，神他与我们同在的。可是在这段经文里头，我要来带大家看一个人他怎么样能够跟随主，或者是谁才能够来跟随主呢？首先跟随主，我们要先有一个正确的心态。从耶稣的榜样里头，我们看见耶稣他不沉浸在簇拥的光环中。当耶稣有了这么美好的侍奉的果效，神迹奇事让众人都对他敬仰不已，所以十八节那里说有许多人围着他。一般人大概当许多人围着他，很可能像现在你在电视新闻画面看到，可能就是记者来堵麦啦，或者是啊很多人来对他啊展现那种敬仰之情啊，或者是夸奖啊、赞美啊，大家簇拥着，哇，在那样的一个成功的喜悦，或者是被众人肯定的这样的光环的里头，其实那是一个不错的感觉。人有时候也会在这样的一个感受里面觉得很满意，觉得很畅快。可是耶稣却没有丝毫一刻要停留在这样的光环的里头。其实人会迷失，也往往都是在成功的时候，功成名就之时，很多时候也是会跌倒的一个关键。因为骄傲在败坏以先，狂心在跌倒之前，其实这都是比较直到在成功的时候会有的一种心态。马太福音十四章二十节到二十三节，这里我们也看到，他们都吃并且吃饱了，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来，装满了十二个篮子，
吃的人除了妇女孩子约有5000，耶稣随即催门徒上船，先渡到那边去，叫他等众人散开。散了众人以后，他就独自上山去祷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里。所以耶稣行了这么大的神迹，喂饱5000人，但是呢，他也没有停留一刻，享受在可能众人对他的赞美跟肯定的里头，他随即就催门徒上船，然后呢，他是独自一人上山去祷告。所以你就看见耶稣他在掌声还有荣耀的里面，其实他永远也是要归荣耀于神，我们也是要归荣耀于神。约翰福音15:5，那里说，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藏在我里面的，我也藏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因为离了我，你们就不能做什么。换句话说，今天我们若是能够做什么，那是因为有主的缘故。阿们。如离了主，我们能够做什么呢？所以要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神，而不是享受在那种成功的一种的光环的里面。然而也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够来跟从主的。我们看19那里啊，提到说文士要来跟随耶稣，他说无论你往哪里去，我要跟随你。可是到了23，你看到耶稣上了船，门徒跟着他，在这里看不到文士了。也就是说，其实今天要跟随主是有条件的，而且是只有门徒才能够跟，文士不能。为什么？因为心智不同。我们看一下马太福音16:23-24，这里说耶稣转过来对彼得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你是绊我脚的，因为你不体贴神的意思，只体贴人的意思。于是耶稣对门徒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所以意思就是说，体贴肉体的人是不能跟随神的。当人体贴肉体，就不能体贴神的意思。体贴肉体，跟也跟不久，也跟不下去。所以我们如果要跟随主，我们要操练自己不体贴肉体。而我认为最好能够操练自己不体贴肉体的基础，就是天天能够早起来晨祷。我觉得这是我们能够操练自己不体贴肉体的一个最好的，也是最实际的一个方式。如果我们连天天早起这样的代价都不能够拿得出来，付不出去，我们怎么能够说我能够为主付更大的代价呢？听起来好像有点不太合理。如果连早起都无法让自己做到，恐怕那更大的代价是付不出来的。而我们看到哥林多前书9，保罗在那里提到说要攻克己身。事实上这一句话我们也常常用在对付自己的肉体的这样的一个形容上面，好像说哦，早起没有错，我要攻克己身。但是不要忘了，保罗在讲这句话的时候，他是指是用在那种要付极大代价的事情上面，不是用在如同早起这般的事。当然我们也可以用攻克己身来鼓励自己，但是这样的操练往往也是很多人都做不到。清晨早起能够来领受神的话语，明白神的心意，得着启示，是何等的重要。但是有太多的人却不愿意这样做。我相信祷告大军的弟兄姐妹一定都从清晨的祷告里头得到许多益处，但是毕竟并不是每一个基督徒都愿意付这样的代价。而马太福音28:19，那里说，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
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所以你看见这里，耶稣要我们去使万民做门徒。如果我们要去让人做门徒，我们自己岂不先要成为门徒吗？否则我们怎么去带领别人成为门徒呢？而门徒的定义是什么？使徒行传十一章二十六节，那里说，找着了就带他到安提阿去，他们足有一年的功夫和教会一同聚集，教训了许多人。门徒称为基督徒，是从安提阿起手的。所以今天如果我们自称是基督徒，我们就必须要让自己成为一个门徒，而不是只是一个信徒而已。因此基督徒这个身份是意味着一个门徒的身量。我再说一次，基督徒这个身份意味着是一个门徒的身量。而门徒是一群肯付代价的人，门徒是一群不体贴肉体的人。马太福音十章三十七到三十九节，那里更是这样说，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得着生命的将要失上生命，为我失上生命的必要得着生命。所以你看到一个做门徒的生命才能够成为跟随主的人。否则我们或许有像文士这样的热情，说主啊，我愿意跟随你，无论你到哪里去我愿意。但是当要付代价的时候，要对付肉体的时候，要能够不体贴肉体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能够成为一个跟随的门徒呢？路加福音十四章二十五到三十三节，那里说，有极多的人和耶稣同行，他转过来对他们说，人到我这里来，若不爱我胜过爱自己的父母妻子儿女弟兄姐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做我的门徒。凡不背着自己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能做我的门徒。你们哪一个要盖一座楼，不先坐下算计花费能盖成不成呢？恐怕按了地基不能成功，看见的人都笑话他说，这个人开了工却不能完工。或是一个王出去和别的王打仗，岂不先坐下酌粮，能用一万兵去敌那领二万兵来攻打他的吗？若是不能，就趁敌人还远的时候派使者去求和谐的条款。这样你们无论什么人，若不撇下一切所有的，就不能做我的门徒。所以耶稣说，你要做门徒吗？你要跟随我到底吗？那你要算清楚这些代价付得出来付不出来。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真实的成为一个可以跟随主的门徒。我们为自己来祷告，为跟随主的心智来祷告。不是随便跟，要跟就跟到底，要跟就好好的跟。我们同声开口一起来祷告。今天早晨让我们愿意付更多的代价来生活，愿意更多的来跟随我们的主。是的，门徒成为基督徒，基督徒要有门徒的生命。谢谢主，赞美哈利路亚，帮助我们，帮助我们跟随到底。是的，亲爱的耶稣孩子，感谢你，谢谢你做我们的好牧人，而且是为羊舍命的好牧人。主要我们相信，把我们的生命交在你的手中是稳妥的。主要让我们的生命是一个与你同行的生命。主要让我们爱你到底，就如同你爱我们到底一样，因为我们的生命是你流出宝血重价赎回的。主，我们感谢你。主，我们要说，主，我们不轻易随便的说出，主，我们要一辈子跟随你。主，我们要今天我们要下定决心跟你说，主，我一生要紧紧的跟随你。主，帮助我们赐下这样的心智，主，我愿意定义跟随耶和华，不因为困难远离神，不因为软弱远离神。主啊，帮助我们用许许多多的人事物来提醒我们的生命，一生紧紧跟随你。谢谢耶稣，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 Amen。 我们一起来祷告。
在我们服事有美好果效的时候，我们记得要把一切荣耀都归给神。阿们，我们同声开口一起来祷告。阿们，阿们，阿们，把一切荣耀都归给你，谢谢主。是的，因为这一切都是从你而来的，赞美耶稣，哈利路亚。阿们，主啊，你是帮助我们，帮助我们，谢谢主。主啊，因为离了你，我们就不能做什么。亲爱的父神，主啊，今天早晨我们再次要说，我们要谦卑的来到你的面前，主啊，因为你说不论在低谷的时候我们要称颂你，在高处的时候我们更是要来荣耀你，主啊，今天早晨我们在向你宣告，就是说我们要一生得到 你的奖赏，胜过那一些世上给我们的奖赏，让我们在成功的时候我们要懂得将荣耀归给你，不是归在于自己的成就，让我们每一天谦卑在你的面前，我们感谢主。主啊，是的，主啊，我们要来向你祷告，主啊，感谢你早晨赐给我们那么宝贵的话语，主啊，是的，在成功的时候我依然不忘记，主啊，在我低处的时候你是如何的陪伴我，主啊，让我们不迷失在那个掌声中，更是要在这掌声中知道如何谦卑俯伏降服在你面前，主啊，并且主啊，我们不迷失，主啊，我们真的是向你来祷告，主啊，愿我们时时刻刻都将荣耀归给你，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每次当金马奖、金曲奖很多的这一些奖项在颁奖的时候，很多基督徒艺人得奖了，在台上都把荣耀归给神，我就感到极为的喜乐，因为他们知道这一切都是从神来的，所以愿神帮助我们，我们成为一群体贴神而不体贴肉体的人，好不好？我们再一次的为自己来祷告，让我们体贴神不体贴肉体，同声来祷告，谢谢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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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是的，父神，我们感谢你，主啊，如同你在主啊，你的爱子耶稣在客西马尼园的时候向你的呼求说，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主啊，当耶稣战胜肉体的软弱的时候，就换来全人类的恩典跟救赎，主啊，求你帮助我们学习耶稣的样式，谦卑顺服，哈利路亚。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成为紧紧跟随主的门徒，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成全天